今天继续来带大家看看之前救助的红耳杯。哎呦，我的乖崽崽，你的头发怎么长这么长了呀？一定是最近有好好吃饭，对不对？真乖哎，你抖翅膀做什么？不会是又饿了吧？你不是刚刚才吃完吗？好吧，爸爸来给你做饭。来，今天的饭是饲料蓝莓西红柿，大口吃，别客气哈，多吃点才能快快长大啊！啊，真乖，来再来一口啊！吃完饭还要多吃点水果，来1口2口多吃点，真是爸爸的乖宝宝，只吃素可不行。看看爸爸还给你准备了什么，超级肥美的大蟋蟀，怎么样，想不想吃呀？哎，你这个什么表情啊？不能挑食，你知不知道来吃蟋蟀？吃蟋蟀啊？怎么就不肯吃嘞？那来吃水果。哼哼，小东西真好骗。哎，爸爸的乖宝宝，你在挂灯上干什么呀？是不是因为这里比较温暖，吃饱了就要好好休息？不过你现在怎么这么乖？俗话说得好，孩子静悄悄，必定在作妖。不过我家的乖崽崽一定不会这样吧？宝宝电脑不是你的茅坑，哎，我的液晶屏，我的小多啦。